Hello， 欢迎来到九九 TV 苗知识，我是 Joy。 我们之前讲过，原本是主角的明日香和被安野秀明导演一度遗忘却人气极高的林波林。那今天就来讲一下除了男主外另一个人气极高的主勋吧。在原版电视动画中，主勋只出场一集，他登场不久就成功打开定真寺闭塞的心灵，但他真正身份是最后的使徒塔布里斯，最终真寺不情愿地动手杀他，而他也自愿受死。他独特的风格以及跟定真寺的关系，使他获得了很多女性粉丝的追捧。主勋的名字是下川昭夫与安野秀明共同决定的，下川昭夫担任主勋登场的第24集编剧，主取自于日本电影导演大岛主，也是对应林波林的波。根据安野秀明的构思，主勋与真嗣的消极性格完全相反，是作为真嗣克服一切自卑的角色，即理想化的真嗣，因此性别设定为男性。安野秀明与下川昭夫交谈之后，交由下川写成剧本初稿，然后安野再做修改。在下川的剧本初稿还有出现他和真嗣在河中裸泳的情节，但这超出了安野的接受范围，之后被安野改成公共澡场泡澡。尽管安野修改了原稿，但原稿的气氛还是保留了下来。主勋是首个人形使徒，所以之前的使徒都不会说人类的语言。主勋的出场伴随着音乐，还有真嗣用大提琴与主勋钢琴的合奏，这些都是在表达他们心灵上的接触，就像一曲交响乐一般。安野将自身的一部分投影到角色，主勋如同他的影子。传言主勋的原型人物是安野秀明的好友《美少女战士》的导演纪元班彦，不过纪元班彦却否认了这个说法，并称倒是安野更可能像主勋。但在《新世纪福音战士》还在筹备时，两人在露天温泉里并肩而坐喝酒聊天的情景，和真嗣与主勋之间的交流有着同样的气息。江主猜字日语为使者或死者，同时也是登场单集的标题《最后的使者》。负责角色设计的真本义行想把最后的使者设计成像埃法驾驶员的综合性格，所以主勋有着真嗣的部分特质，有着林波林的冷静，有着明日香的勇气。但真本还想让主勋有特点一些，所以就特意在锁骨和腰之类的地方画得有少年特有的诱人气息。相比真嗣，主勋更为中性，眼睛颜色和林波林一样是红色，这也是安野的指示，为了不与真嗣重叠，整体设计偏向帅气的男孩。由于和真嗣一样是穿着白衬衫校服，为做区别，真本将里面的 T 恤设计成橙色。最初的主勋设定，制作团队在初期阶段制作了一份企划书，在企划书中第22集是猫与转校生，主勋作为首个人形使徒登场，是个带着猫的美少年，他侵入 NERF 的研究所，而真嗣对破坏人形使徒感到困惑。随着主勋的侵入，研究所隐藏着的秘密得以揭示。其实主勋只是被使徒操纵了身体，真正的使徒是猫。但是实际制作的时候，故事后期已经没有学校这种地方，因此猫与转校生的故事被废弃了。主勋的日语版配音均由石田章担任。石田说，演绎这个角色非常困难，压力很大，但他对自己的表现感到满意，觉得展现出了自己所能做到的最好。至于重制的 Alpha 系列电影的配音，安野导演一开始就对石田说明了新剧场版系列里的主勋是什么样的角色，和作品里只有主勋知道一切一样。在 Alpha 的声优中，也只有石田是在了解这些信息的状况下演绎的，虽然在前两部中出场不多，因此到了第三作 Q 的时候，石田觉得自己所表达出的主勋既不是原本的感觉，也不是自己所感觉到的那样，而是他将大家对角色的各种各样的期望整理过后，有针对性地演绎出了形象。在原版故事中，主勋出生年月日与第二次冲击同为2000年9月13日，除此之外，有关他过去的经历都被消除。主勋真正身份是最后的使徒，他出生以来就被 Zelly 秘密控制，后来以第五侍隔者的身份被 Zelly 派到 NERF 总部，表面上代替精神崩溃的明日香搭乘 Alpha。 主勋与 Alpha 的同步率异常的高，而且可以根据自己的意志改变同步率，这样就可以与不同的 Alpha 同步。初次登场的主勋哼唱着贝多芬第九号交响曲，带着超然的神情和迷人的微笑出现在定真寺面前。
就像第十五与十六使徒尝试接触明日香汉凌波林的精神那样，主勋也积极地接触真嗣的内心世界，不过并不是用之前的方法，而是耐心地与真嗣交流，发现自己对真嗣抱有好感。主勋对真嗣说道，值得我对你有好感，这句话成功地打破了真嗣的心之壁。主勋感叹道，我说不定就是为了与你相遇才出生的。这里体现出使徒从一开始想强行突破人类的内心，到转变成用亲和力逐渐打开人类的心房，这代表着使徒越来越了解人类。当然，葛城美里一直提防着主勋，这个空降来的艾法驾驶员在很多方面都太不寻常了，而且主勋还可以凭靠着意识与宰理开会。在监视他的美里眼中，主勋貌似在自言自语。之后主勋以使徒的身份开始行动，仅用感应力就启动了无人驾驶的艾法二号机，并轻易侵入了最终教条区。这时刚刚与主勋建立了信任可是遭到背叛的真嗣，怀着复杂的感情驾驶艾法初号机追击而来。在主勋发动第三次冲击时，发现在他前面的并不是真正的亚当，而是莉莉丝，他被人类欺骗了。这时他似乎愿意接受这个结果，被真嗣驾驶的初号机抓住也不做反抗。主勋对真嗣说，对我来说生和死是平等的，只有死亡对我来说才是唯一的自由。最终依自己所愿被真嗣以初号机扼杀。不管怎样，这件事给真嗣心灵带来巨大的伤害，他一度不能原谅自己，因为是他亲手杀死主勋。所以梅里告诉真嗣，应该让有生存意志的人活下去，主勋根本就是渴望死亡。就像想自杀的人活下去对主勋来说才是痛苦，他一直期盼着真嗣能来阻止自己，不然他就要与二号机永远生活下去。这对主勋来说不是他想要的，只是按照别人的剧本行事，只有死亡才能摆脱一切，得到真正的自由。到了最后，真嗣在人类捕亡的时刻见到了凌波凌与主勋，他们代表着真嗣心中的爱与希望。在真本异形绘制的漫画版中，主勋的戏份得到很大扩充。依真本的构思，之前的使徒逐渐接近人类的心灵并进行干涉，作为首个人形使徒，主勋是最接近人类的存在，他对人类抱有旺盛的好奇心。真本所描绘的主勋是极其原始且纯粹，有着天真无邪的形象。漫画版中主勋首次登场于第九册，相当于电视版第22集，比原本登场提早了。一出场就是在废墟弹钢琴，被独自游荡的真嗣发现。之后主勋在真嗣面前杀死了一只流浪猫，他认为无人照顾早晚也是死，他还自称是第五适格者，让真嗣带他去 NERF。 其实首次碰面主勋的作为让真嗣感到厌恶，到了 NERF 主勋甚至进入女厕告诫明日香要向艾法敞开心扉。此时明日香的同步率下降，主勋则是将要替代他的艾法驾驶员。明日香随后被使徒攻击而失去意识，主勋因此正式成为艾法驾驶员。迎战下一位使徒时，主勋展现出高超的艾法操作能力，在凌波凌为保护真嗣而选择自爆时，通过使徒的触手，主勋感受到了凌波凌对真嗣的感情，于是开始追寻喜欢这种情感。所以主勋开始试探人类的感情，发展出一些有着同性情节的桥段。但对于缺乏人类情感的主勋，真嗣一直有着强烈的排斥心理。之后像原版一样，主勋以使徒的身份开始行动，最后真嗣驾驶艾法掐死主勋，就像主勋掐死那只猫一样。在重置的福音战士新剧场版系列电影中，相比原版，主勋扮演了更加重要的角色。他在系列第一部续变出场，在电影的最后，他从月面基地的时光中苏醒，然后与宰理成员交谈，他对真嗣似乎已经有所了解。在第二部破中，当真嗣试图拯救凌波凌而触发第三次冲击时，主勋驾驶艾法 Mark 06赶来，并用卡西乌斯之枪终止了第三次冲击。真嗣的初号机由于被卡西乌斯之枪击中，所以他与凌波凌的灵魂被困在初号机中。在第三部电影 Q 中，封印14年之后，真嗣被还原，在 NERF 等待的勋首次与真嗣相见，与漫画相同，都是在弹钢琴相遇。真嗣回归 NERF 后，定元堂命令主勋与真嗣一起驾驶 Alpha 第13号机。
竹勋主动向孤独无助的真嗣搭话，并教他弹钢琴。伴随着反复的钢琴连弹练习，两人建立了信任关系。之后竹勋不忍心看到真嗣对14年空白的恐惧，告知了真嗣14年间的真相，向他展示满目疮痍的世界，并说这都是他引发近第3次冲击所造成的。对真嗣而言，虽然感到震惊，但是毕竟自己只是为了拯救凌波林。可当他得知自己并没有将凌救出时，精神崩溃。竹勋了解了真嗣的痛苦，并愿意替代真嗣承担一切。同时他告诉真嗣，只要两人驾驶埃法13号机就可以修复世界。最终竹勋说服了真嗣，然而竹勋并不知道这都是定元堂设计的陷阱。竹勋从原本的第一使徒变成了最后的13使徒，最后竹勋被迫以死阻止第4次冲击。竹勋在临死前不断安慰真嗣，而真嗣只能看着竹勋受死，却什么也做不了。系列终章终揭示，竹勋在故事中多次轮回，一直让真嗣获得幸福，这是一种父亲对孩子的爱，并表示竹勋就是定元堂的另一面，所以加持称呼他为主司令。竹勋在察觉自己只是透过真嗣获得幸福，让自己感到幸福后，跟着加持离开，最终出现在真嗣所创造的新世纪中。竹勋到底象征着什么，一直都是一个谜，但是新剧场版给出的答案就是竹勋就是定元堂。之所以竹勋每次都要弹钢琴，就是因为定元堂年轻时就是用钢琴与音乐来逃避现实的。那下一期我们就来研究一下另一位更神秘的埃法驾驶员真希波吧，他可是最终得到真嗣的赢家哦。今天就先到这里啦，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记得点赞分享，还没订阅的朋友记得按订阅哦，然后开启旁边的小铃铛。那我们下期见吧，拜拜。